但是海哥叫在哪？康康，我这边有115、45加49，你觉得那三个人是能打的吗？对面主要是三个将，不知道应该能打，你可以上去看一下。这样的，还有一个将，还要打一波。李渊，渊现在是漫无目的在跑，肯定是跑红墙了。就。等一下吧，先别动。好卡，不会又卡？又卡红墙，哇！降煤气，我不信，不可能打着打着能掉线，不可能一直这样掉吧？我不信。兵去追，兵都没去追吧？我兵去追了。前色，前色去追。好卡呀！我操，我绷不住了。400兵差，我他妈直接卡的 PPT， 我操！我他妈直接卡屏啊，我操！别他妈给我卡掉了，我操！我好像卡，我他妈好像卡掉了，我操！我打阿洛夫的，怎么说？我们这波打完就可以过来，但是我怕他卡红墙，你们点上我们不能及时支援。我有建议，不要来啊！他们现在肯定是115，可能是巨双八百。他们肯定想着打回来的，但咱们交流基本上就回来了。哦，没有回来了。我操，这么卡吗？我操！我电脑已经卡着不动了。回来就行了。自己妈必须让毛子给他耗疯了，套恶意利用 bug， 恶心我们吧。将在哪？没回来啊。你们可以让你们兵下马吗？喂，那你们把你们的兵调到这一个红墙这边，然后让你们的兵下马，让我的兵兵上马可以。为什么毛子会改成这种说法？下马，你让你的兵到这边再下马呀。哪边啊？我现在卡成 PPT 了，我他妈怎么按啊？三炮你们吗？我快溜，不能观战了，快溜！我操了！行不行？让你的兵到这边来，然后让我的兵上马，我的兵拿出去。上马也没用啊，我的兵直接我兵也出去了。我刚就是我的兵上马，然后把他砍死的呀，懂吗？行，我点个下马，你上马吧，你上马。我已经给上马死定了呀！上没有？这没上，我操！李小布想点我。你现在出去肯定是送死呀！你别。他追不上我呀！我有书跟酒。有2115+94。我卡成 PPT 的话就可以打第二个战场。我他们那么卡红墙，你看他们打没有意义啊。但他们会死边，但是没有啥东西，打完没收益。还有个刘小波115的 KY， 你在哪里？我在阿洛夫。别拖战，注意，有时候拖下马血。他里面有2115+94。你现在点的话肯定是送，就没必要爆了。对，他们这个打不用想了，肯定是送。我操，我不会被点吧？这个 W 是不是在外边啊？我操！我跟你撤，胖胖，我跟你撤。你先来，那个俄皮诺大宝，你先来这里，我跟你撤吧。
我在迪拉尔了。这么高，我们一直刷一下马血不脱战，就他那个红枪就卡不了了。来，来，俄皮诺萨堡，我在城堡里。我在迪拉尔的。迪亚尔，哦，迪亚尔。那你应该是出不去了，你外面又堵了三个人。三个115的。对。你们外面三个115。四个115。我溜了。你们打完，无所谓啊，我们打完可以了。他们是想拖战。我们先把这一场打赢再说，我操。你们已经赢了呀。这一场他要拖战，这场估计可能打不了了。不能让他这么那个啊！卡红墙，就拖战，这场他就是卡拖战了，你还没看明白了，就是拖时间，你们就拖战了，对，你们就打不了的。然后你们的就奖励品也，但是没有战利品是吧？对，没有战利品，啥也没有，然后不用白死。我操！我真绷不住了，打他妈四十分钟白死十个兵，但是他们也死了呀，他们死一百多个，对，还有鬼主。但是我们这么算，我们是亏的。先别多站，我再跟毛子再发一下。我杀了个糖的小朋友，我贴脸宣了个糖。所以这个红枪是怎么砍的？直接强推就行了，直接照着红枪冲，然后强推是吗？对。那他强推了，他超过时间了，是怎么算呢？不结算。不结算。就拖战了呗，就等于说这场白打了是吧？之前拖战是会放三厘米，现在的话是不会放三厘米，没结算。然后我们觉得没关系，估计是那些。破游戏他妈就不值得我捐捐赠，幸好没捐。我就不打就怕他老是这样，关键好卡呀，我操，我真绷不住了，我刚才电脑直接卡死两三回，我操，卡成 PPT 了，我操，直接他妈卡成这儿，直接卡帧，我操，一帧一帧在那播放，然后直接卡死到那一会儿，然后过一会儿再动，真受不了。我们这样还要多久？感觉不止五分钟了吧？你们别搓马呀，搓马一直去上的，别搓马。先搓，我要跟毛子聊。别拖着啊。那拖着吧。那就一两分钟搓一下嘛。妈的，今天我不睡觉了，没下线了，我他妈在这搓马。我他妈搓马搓，那大家都别玩。我就大家都别玩，他妈我也是有号的，直接换号玩了。我跟你说，无所谓啊，要怎么？只要有人接力，我他妈的直接给他弄七天，我让他拖着。我喜欢我教你们就怎么卡红墙，这样冲到外面，直接就弹推游戏就行了，换游戏。我们会卡红墙，这没必要啊，这种人。K 我今天恶心了别人是吧？直接坐牢。你今天是不是恶心了别人？这是正常操作。
直接坐牢。操，发错了。